糖醋排骨酸甜可口，你知道怎么做才好吃吗？今天教你一种懒人做法，排骨冷水下锅加葱姜料酒，焯水后下锅煎至金黄，再倒入一袋糖醋汁，其他任何调料就不用放了，加入热水没过排骨小火炖40分钟，出锅前撒上88粒白芝麻，美味的糖醋排骨就做好了，哇，真的太好吃了。